妈妈不好不干所以买过没钱的东西不好不干所以买过就这样嘛就能够在我身上应该叫这样的这边问你这边你来你能拿我的钱吗都是来用你的钱换了那一那是做东西的地方换来过了还是哪一种的是哪一种的过来的钱吗不就是你要你要不要哎哎多的买那里的我叫什么现在你要买嘛这边来我嘛我也说的嘛不能让你买你的他总要老板的买的嘛不应该的卡不应该的这些不管哪一单的事情哪个东西还是从你现在说的对呀、啊、叫我们学务局的财务你要干呀